雄鹅到底没有把尼尔斯丢下。尼尔斯和雄鹅也确实相依为命了，他们彼此照顾。夜慢慢深了，夜里又会发生什么故事呢？小朋友，接着来听吧。冰从来就是不可信赖的东西，这是一条真理。半夜里，帷幕布湖上的那块浮冰开始移动，在一处与湖岸连在一起。这时，住在湖东岸的狐狸斯米尔夜间外出觅食时看见了这块地方。斯米尔在傍晚时就看见过这些大雁，可是当时他还没有感抱什么希望，现在他一下子就窜到冰上来了。当斯米尔快要接近大雁的时候，他忽然滑了一跤，他的爪子在冰上刮了一下，大雁们被惊醒了，他们张开翅膀就赶紧向空中飞。但是斯米尔来得太快，他身子向前一纵，像是被抛出去一样，咬住一只雁的翅膀，叼起来就跑回陆地上去了。但是这天夜里露宿在冰上的并不只是大雁，不管怎么说，在他们中间还有一个人。雄鹅张开翅膀的时候，男孩醒了，他掉到了冰上，但是坐在那里还是睡眼朦胧。当他看到一条短腿的小狗叼着一只雁从冰上跑掉时，他才明白了骚动的原因。男孩立刻去追赶，想从狗嘴里夺回那只雁。雄鹅在他背后的喊声他肯定是听得见的。当心啊，大拇指，当心啊。但是男孩觉得像这样一只小狗根本用不着害怕，所以一直向前追。男孩的木鞋踏在冰上发出呱嗒呱嗒的响声，被斯米尔拖走的那只大雁听见了，而他却难以相信自己的耳朵。那个小家伙想把我从狐狸嘴里抢走吗？他首先就会掉到冰窟窿里去的。可是不论夜里多么黑，男孩仍然看得清冰上所有的裂缝和窟窿，并大胆地一一跳了过去。原因是他现在有了一对小狐仙的夜明眼，能在黑暗中看得见东西，不论是湖还是岸，在他看来都和白天一样清楚。斯米尔在冰和陆地接触的地方跳上了岸，正当他奋力顺着堤岸斜坡向上跑的时候，男孩向他喊了起来：把烟放下，你这个流氓。斯米尔不知道是谁在喊，也顾不上向四周看，只是加劲地向前跑。这时狐狸跑进了一个山毛榉树林，男孩在后面追赶着，根本没有想到害怕，相反他一路想的却是大雁昨晚怎样冷遇了他，他要向他们显示一下，一个人毕竟比别的动物更胜一筹。他朝那条狗一遍一遍地喊着，让他把偷走的大雁放下。你算什么狗，偷了一整只雁都不害臊，快把它放下，要不你等着瞧，你会受到什么样的痛打，把它放下，不然我就把你的行为告诉你的主人。斯米尔发现自己被误认为是一条怕挨打的狗，觉得如此好笑，嘴里叼着的雁差点掉出来。斯米尔是一个不满足于捕捉耗子和田鼠的江洋大盗，而且还敢于窜进院子里去偷鸡摸鹅，他知道当地到处都怕他，这样荒唐的话他从小还没有听到过。男孩跑得飞快，他似乎觉得那些粗大的山毛榉树在他经过时向后躲闪，他赶上了斯米尔，就在离他很近的时候，男孩用手抓住了他的尾巴。现在我可要把雁夺走了，他喊着，并竭尽全力拽住狐狸的尾巴，但是他没有那么大的力气，拽不住斯米尔。狐狸拖着他向前跑着，落在地上干枯的山毛榉树叶在他身边飞舞起来。斯米尔这时好像明白了，
追他的人对他并没有什么威胁，他停了下来，把雁放在地上，并用前爪按住，以免他飞走。狐狸正准备咬断雁的咽喉，可是他想，还是先逗一逗那个小家伙。嘿，你快到我主人那里告状去吧，我现在要把这只雁咬死了。男孩看到他追的那只狗有个很尖很尖的鼻子，声音沙哑而野蛮，便吃了一惊，可是他对狐狸捉弄他又感到很气愤，所以他根本就没想到害怕，他把尾巴握得更紧，用脚蹬住了一棵山毛榉树的根部。正当狐狸对着雁的咽喉张开大嘴时，他用尽全身的力气猛地一拽，斯米尔一惊，被他拉得后退了两三步，大雁逃跑了。大雁吃力地扇动翅膀飞了起来，他一个翅膀已经受伤，几乎不能再用，又加上他在漆黑的树林里什么也看不见，就像一个瞎子一样无能为力，所以他无法去帮助男孩，而是在树枝结成的天棚上找到了一个空隙钻出去，飞回了湖上。但是斯米尔却向男孩扑了过去，我没有得到那一个，我一定要得到这一个。从他的声音里就会知道他是多么恼火。算了吧，你休想得到，男孩说。他为救出了大雁而感到高兴，他一直死死地抓住狐狸的尾巴，当狐狸要抓他的时候，他就向旁边一闪。这简直成了一场森林舞会，地上的山毛榉树叶在四处乱飞，斯米尔一圈接一圈地打转，他的尾巴也跟着转。男孩死死地抓住尾巴，不让狐狸抓到他。男孩在成绩面前非常兴奋，一开始他只顾放声大笑和拿狐狸开心，但是斯米尔像一般善于追捕的动物一样是很有耐力的，所以男孩开始担心他最后会被狐狸抓住。这时男孩看到了一棵小山毛榉树，它细得像一根杆子，穿过老树稠密的树枝伸向了天空。他突然放开了狐狸的尾巴，爬到了那棵树上。斯米尔还继续随着他的尾巴跳了半天，哈哈，用不着再跳舞了。斯米尔觉得连个小家伙都没有制住是个莫大的耻辱，这使他实在无法忍受，于是就趴在树下守着。男孩骑在一棵软树枝上很不舒服，那棵小山毛榉树还没有长大，他既不能爬到另一棵树上去，也不敢再回到地上。他冷得厉害，身子都快冻僵了，树枝也几乎抓不住了，他还困得要命，但是总怕摔下去而不敢睡着。半夜里坐在森林里真有意想不到的凄凉，过去他从不知道夜的含义，好像整个世界已经瘫痪，再也不会有生气一样。天开始亮了，尽管比夜间更加寒冷，但是一切都恢复了常态，男孩又高兴起来。太阳终于升起来了，它不是黄色的，而是红色的。男孩觉得太阳看起来好像很生气，而他却不知道他为什么生气，大概是因为太阳不在的时候，夜给大地带来了寒冷和凄凉吧。太阳射出了万道金光，好像是为了查看一下夜究竟做了些什么，而一切东西都红着脸，好像在受着良心的责备。天空的云彩像缎子一样光滑的山毛榉树干，树梢上交织在一起的细小树枝，覆盖在地面山毛榉叶子上的白霜，都在阳光照耀下染成了红色。阳光越来越强烈，
射向整个宇宙，不久就赶走了夜间的一切恐惧。瘫痪的气息已不存在，万物生灵又开始活动起来。一只红脖的黑色啄木鸟正在敲打着树干，一只松鼠抱着一个坚果从它的窝里钻了出来，正蹲在一根树枝上剥着果皮。一只椋鸟衔着一段草根正向这边飞来，一只燕雀正在树梢上放声歌唱。这时男孩才知道，太阳已向所有小动物说过，醒来吧，从你们的窝里出来吧，现在我在这儿，你们用不着害怕什么。尼尔斯战胜了狐狸斯米尔，救出了大雁，可是却被雁群丢下了。他们可能以为尼尔斯那个被叫做大拇指的男孩早已经被狐狸吃掉了，他们一次也没来找他。男孩伤心的几乎哭了出来，只有金光闪闪的太阳给他增添着勇气。第二天又到了，新的一天，尼尔斯会碰上什么事儿呢？我们明天听吧。企鹅旅行记今天就讲到这儿了。谢谢中国少年儿童新闻出版总社的叔叔阿姨为我们准备这么好听的故事。谢谢小雪阿姨为我们整理和编辑故事。谢谢张丽敏阿姨为我们讲故事。